桃园的新屋区则是由花园客家休闲农业发展协会提远岸五公五市举办的十五教育推广活动，希望大部分一个活动增加民众对于五产业还有十五文化的认识。小朋友托海洋环境教师主点解说下认识海洋保育观念，每挑战五叶知识，希望大鹏安内替小朋友对生物取得有正确的观念，十一时节才提出给五叶。吃这个冬天都不怕冷，回去要干煎、红烧都可以，还能煮汤更好吃。可以买到很多鱼货，然后在活动过程中，就是主持人也会问一些关于鱼类的知识，让我学到很多。桃园市新屋区海洋客家休闲农业发展协会同桃园市农业局韩国中央区五会向下来合作，用城市的主点教育，韩国学生的七家同五个拿起风扇，希望推广重重救救，唔会脱参加生物文化。来了解讲吼，诶，你休闲农业到你个五业也咧向伊咧共同来结合，还有话希望吼，啊，阮个发通本台这样来了解吼，诶，你吼来卖东西也是最好，尽量诶卖菜市个五产品。李思忠王医生讲，也摆突破传统，同教育现场运动五市场，利用糖果是奇奇的五个，搞个关游戏，去五公探索，安内民众从认识个多台湾五样资源同文化，客家新闻论坛拖延报道。